好，来，请请多杰公来煮台南嘛，对，那那你在台南你算异类是不是？异类，对啊，是不是算一个奇葩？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印象当中哈，台南的这个哈歌者哈，他们都比较豪华盛装打扮，对啊，就隆重的呀，对，他们都穿长的，哎，等下阿哥金金光闪闪啊嘞，对啊，刚刚我这边的风气哈不太一样，对啊，阿哥你你阿哥。差不多啊，差不多，你你安尼跟阮家差不了多少，哦，感觉上会一样，入境随俗啦，我谢谢，对啊，专刚入境随俗吗？对啊，啊那那我也很好奇，嘿，那为什么要每一个人拢爱穿安尼是安怎哈？这个我也不知道，应该是台南那边的文化就是走比较华丽型的，他们的礼服都是从上到下啊啊，是然后他们的那个你有安尼的打扮，我嘛袂当说，你说我嘛爱有，是不是啊？物以类聚嘛，啊，他也要有，就大家通通都有，哎，对，啊，安尼嘛是会看较会。我会吗？会啊，会啊，会啊！你不觉得吗？你的意思是，如果假如说嘉玉我如果穿那种长的来，人家也会觉得我奇怪。不会啊，你穿来这里哈，今天晚上就只有你印象就很深。但奶奶，我意思是讲，你若规面拢安尼时阵，用着这梳袂灵的，那梳，那梳袂灵的，这梳，因为拢足光的。哦。对对。啊，你讲我这边这个比较早期是这样子。对，早期就是从头到脚，整个行头。包括你连你里面的这个都一样，你也都是啊。啊，我在讲讲，越来越的是他轻松自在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他慢生活，所以方式上会有所不同的哈。安利你可以啊哈，在那里就入境随俗，啊，反正就会觉得就像你讲的异类。我之前做嘉义的时候，因为台南那边的那个。咪点就是里面的咪，里面它也是红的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它有蕾丝，然后这样我做出来那个那内裤都很大件，然后那个主持人就说：“阿丽娜，请你来考这大念来出来。”哎，还好啊，我内底男，我连会会嘛是啊，我也无尴尬什么呀。哦，其实穿掉啊，我尴尬在台上也不是说每一个你都一定拢爱穿咖，很花俏还是怎么样？较古早，我几来啊配我脚床两大腿啊那个。风吹吹街边诶，可是现在无同啊啦，审美观不一样啊。对啦。现在你若家己认为，感觉讲这个适合你，适合你，那伊无一定爱大爱细。对啊。你我阿辉啊嘛是安尼啊，啊不过唔你阿哥唔接钱，对吧？唔是讲钱啊，自己喜欢就好了。是啊，对啊，随心所欲就好。对啊。诶，什么时阵话诶，人生做者无得做家己啊，连穿衫都无得做家己，啊你唔就叫做气闹而已。对啊。好来，好 OK 哈，来今麦好讲哦，请请再安排一下你接下来的歌。以上来自英雄，来安排蔡秋凤的歌《最英雄》。心碎，你在我的心流。
谢蔡丽来刚刚一首歌曲《醉英雄》，谢谢大家掌声。醉英雄，一首美青春。